因为如果我们若用神的眼光去挑选对的人，在选举上当选，那么我们所选出来的人会正确的影响国家的定位、土地的正义、经济的发展和区域的平衡。我们在选举里面的选择，会决定我们的家乡到底是继续出走，还是开始招聚他的百姓回来。是你跟我决定的。如果我们相信神对我们教会跟对我们这块土地的心意是招聚出走的人回来，如果我们相信，那在教会、在社会，我们会有不同的选择方式。你相信神的话是要我们回家吗？今天经文的第7到第8节这样说：日子将到，人不再指着那领以色列人从埃及地上来永生的耶和华起誓，却要指着那领以色列家的后裔从北方和赶他们到的各国中上来永生的耶和华起誓，他们必住在本地。对以色列人而言，出埃及是非常荣耀的信仰见证。但是神说，你们不要再指着那个领以色列人出埃及的神来起誓了，那是以前的事了。现在你们要指着耶和华起誓，这个耶和华所做的事情，就是从北方各国招聚他出走的百姓回家的那位神。不要再谈以前的见证，因为会有新的时代、新的见证开始。神的意思是要招聚所有他的百姓回家，安居乐业，住在本地。亲爱的弟兄姐妹，新的时代已经来临，不会只发生在当时的以色列，我相信也要发生在此时此刻，发生在我们的地方。我们的口中不会只说以前的信仰见证跟历程，我们要开始有新的见证了，而且说也说不完。耶和华其根努正在邀请我们当中每一个人说：回家，来做我的孩子。新的时代已经开始，新的见证将要展开。我们一起来祷告。当我们闭上眼睛的时候，一开始我们彼此说，今天的讲道很难，你要认真听。我不知道是不是你也跟我一样觉得很难，不是很难懂，而是很难相信，很难相信神对我们个人、对我们教会，甚至对我们这块土地说，回家。来做我的孩子，他会解决原本出走的原因，他要建立一个正确义的方式的牧养，他要改变领导方式，他要让所有回到家里的孩子都知道自己的身份就是神的孩子，不是别的。开始从错误的压制性的赶散羊群的领导方式出来，重新被建立。然后我们会指着新的见证、新的奇迹来做见证，来诉说，不会总是只是说好几十年前神对我们做的事。耶和华其根努的神在呼召我们回家，做他的孩子。今天讲道结束之后，我们一起祷告。会有一个祷告，就是如果神说这样子，那一定会成就。所以你可以做一个行动，就是去邀请人回家。无论是过去来过的人，或是过去没有来过的人都好，你邀请他回来。以前你会说啊很难邀我邀过了，他们不会来的。但是以前神还没有说嘛，现在神说了。现在是新的时代，新的见证开始了，要回家来做回他的孩子，所以现在可以开始邀请人，把所有的人都邀请回家了，把所有的人都邀请回家了。如果你相信今天神的话语，我们会这样子去做的。
而且会看见有效的。接下来的时间，让我们很自由的来祷告，回应今天的信息。我们一起个人开口来祷告。天父，我们对不起，如果你让你的孩子回家，我要看得见，我要看得见儿女的心转向父亲，父亲的心转向儿女。我要看见在我们教会每一个家庭的孩子都回家。我要看见在我们教会每一户的信徒都回家。我要看见在我们牧社、在我们埔里、在我们松冈，我们所牧养的地方，这些人回家。他们的出走的原因，你要来解决。你要按着你的应许，使我们安居乐业。你要让我们诉说新的时代跟新的见证。你要让我们紧紧抓住正确与你的关系，那公义的身份。你要让我们开始有一个对的牧养方式跟领导方式。如果你说的是真的，那就会成就。所以现在，我们抓住你的应许，奉耶稣基督的名宣告，我们要看见许多人回家做你的孩子。我们要看见许多人回家做你的孩子。谢谢你。父啊，让我们参与在你的意象跟呼召里面。我们要看见许多人回家做你的孩子。我们这样祷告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